漫步古城，聆听丽江的岁月低吟。在云南的西北角，有一座古老而又充满活力的城市丽江。它坐落在玉龙雪山的脚下，怀抱着历经千年流淌的金沙江水。这是一个充满故事的地方，每一块石板路，每一条小溪，每一个屋檐，都似乎在诉说着历史的沧桑和岁月的风华。